三重大人公园正式启用，它的前身是国光客运总站，因为都市计划变更为住宅区，建商收购之后回馈地方，捐赠了将近有900坪的土地，打造了兼具油气、滞洪的公园，不但降低热岛效应，也提升了都市景观，还有美化市容。位于三重区的大人街上，原本有个国光客运总站，因为都市计划变更为住宅区。为了要让三重地区的居民有更多休闲场所，建商特地将大楼前的部分土地规划步道、修葺沙坑、儿童游戏区，打造成一座美丽的大人公园，捐赠给新北市政府，并举行揭牌仪式庆祝公园启用。这个公园，它有收集水的一个功能，包括是我们的步道都有透水的一个功能。那而且这些集水之后，如果在干旱的时候，水还可以抽出来使用，那兼具这个滞洪防洪的一个功能。另外它也捐赠了这个小而美的一个公园哈，另外还有兼具生态，那而且我们还有这个多元性的一个儿童的游戏器材。房子除了给我们的所有居民呢，能够有一个遮风避雨、幸福温暖的家之外，我们希望透过一栋社区的建设，带来给这个区域能够有更好的景观，以及对周遭的居民能够提供服务跟贡献。大人公园周围的住宅区属于国荣里的管辖范围，是三重区繁华的社区之一，因此国荣里长傅孙生很感谢建商可以捐赠公园。营区这个厝会当过现在的地来做这个公园，来给里面，给所有的这个沙林埔的市民，会当参加活动，来做健康的体操也好，参加散步也好，这拢是真大真好的这个活动。大人公园占地2957平方公尺，草坪下方隐藏雨水基砖，既可储存水分，调节气候，又可栽种。透水混凝土步道兼具美观功能，并采用多样本土原生植物，落实生态永续。记者高新峰、江乔威三重采访报道。